出现了不当体罚的案例。在台南有一名小六的男同学，因为说谎加上考试成绩不理想，居然是被安亲班的老师拿藤条痛揍了162下，造成了小男生的臀部还有大腿整片淤青，连坐都不能坐。而被指控体罚过当的安亲班老师则是坦承自己一时失手，处罚太重了。他这屁股长的是小六男生臀部露出来，一直到大腿后方居然是整片的淤青。他说安亲班老师骂他说谎，英文考不好，居然就拿藤条把他打成这样。没考到85分，然后就被老师一分打两下。考试35几分，然后老师就直接打我162下，后面都是热的，血黑的血啊，红肿，而且全部都是热的，然后赶快给他抹药。162下，这一股脑打下去，小六男生被打到现在连坐都不能坐，妈妈心疼的要命，说老师不但痛打他儿子，还用力用手扭他的耳朵。家长怒气冲冲跑到安亲班，老师坦承体罚过当。抱歉，这个有过度，我知道。那我没有针对他发泄我的情绪，因为那天是在教导经验的过程中。那当然这个过程我没有失手，我承认我失手。那因为也是因为就是他当天是因为他先说谎在先。老师的解释家长难以接受，现在双方还在协调要如何善后。